嗨，大家好，我是朵娜，欢迎回来我们的频道。今天这支影片，我想从一位观众的留言开始。他问了一个非常深刻，甚至带着生存焦虑的问题。他问说，如果因为供应紧张，甚至买不到食物，那就算内心感到再平静，不是一样还是会饿死吗？这个问题非常重要，因为它触碰到了我们在探索灵性与能量的时候，那一道最难跨越的边界，也就是意识与物质现实的真实关系。很多人心里都会有这样的疑问：我们所谈论的频率，或者是内在的状态，在真实的资源短缺面前，到底是一种实质的创造力，还是仅仅是一种心理安慰呢？今天我不想给你们过度理想化的答案，我想带你们从创造者的视角当中，把这个问题彻底的看清楚。本频道是为了爱、真实与创造而存在的空间。我的灵魂任务是作为一个纯净的管道，传递来自源头的频率。这里的每一支影片还有标题，都是我顺流灵感而生的创造，并非为了讨好集体意识，也不受流量或是收益的驱动。我存在于此，不为教导，而是为了与你们共振。愿每一位来到这里的灵魂，都能透过我的声音，唤醒内在的主权，不投射，不依赖，拿回自己的力量，并以慈悲的视角看向这个世界。如果你与这一股频率共振，邀请你与我一起展开接下来的旅程。若你现阶段感到无法对平，那也请明白，每一个灵魂的进化路径皆不相同。请记得，不评判，不控制，自在的转换频道。这一份对自己与他人的尊重，正是你在示范何谓正面即兴，服务他人。在进入深层讨论之前，我想要先厘清一个很重要却常被误解的观念。很多人在接触灵性或者是吸引力法则的时候，会产生一种很美好的幻觉，也就是只要我没有恐惧，只要我保持高频率，所有现实当中不舒服的问题，好像就应该自动的绕过我，不会发生在我身上。但是我们要诚实的面对一件事，我们目前依然选择在这个具备物理规则的维度当中进行生命体验，对吗？你的肉身载具确实需要食物、水还有能量来运作，这一些基本的生存条件，并不会因为你开始修行，或者是开始接触灵性，就突然变得不重要了。如果环境发生资源中断，身体的限制是非常真实的。灵性从来不是让我们逃离现实，更不是让我们无视生存。如果我们把修行理解成只要我们感到平静，外在就会自动的变完美，那这并不是觉醒，那反而会是失去对现实的判断力。所以我想要先与你清楚的对齐，灵性不是让你不用面对挑战，而是赋予你一种能力，也就是在混乱的中心，依然保有对生存蓝图最清晰的洞察还有掌握力。那现在让我们透过表象来进入这个问题真正的核心关键字，也就是恐惧。当我们脑海中浮现物资短缺或者是生存威胁的情境的时候，那一种伴随而来的本能不安就是恐惧。这也是为什么几乎所有的灵性讯息都在强调一件事情，也就是告诉我们不要恐惧，或者是要保持高频。但是我们必须问一个最本质的问题，就是恐惧到底在影响什么呢？在高维度的宇宙真相当中，现实并不是单一的版本，而是有无数种可能性同时存在的概率云。那恐惧不仅仅是一种情绪的表现，它更是一种实相的过滤器。当你允许恐惧去接管你的系统的时候，你的频率会与匮乏波段产生强烈的共振，这就像是在无数的平行路径当中，你自己主动对齐了那一条名为绝境的实相版本。所以
并不是恐惧去创造了灾难的实相，而是恐惧让你去对准了灾难。当视野因为恐惧而坍缩，你会看不见原本存在的生机，听不到源头的指引，行动会变得混乱。就在那一刻，其实并不是宇宙抛弃了你，而是你自己主动关闭了与丰盛流对接的接收器。这里就带出了一个更宏观的真相：地球的扬升，它并不是一个单一的线，而是一道宽广的谱系。简单一点的来说明，我们把这宽广的谱系分成3种版本。第一个就是当意识极度恐惧的时候，那么实相会坍缩为大规模的灾难，这就是常常在预言中所听见的毁灭版本。而第二个版本，也就是当意识正在觉醒，但是仍有抵抗，那么将会经历阵痛式的清理，也就是现在大家常常在提起的震荡版本。那第3个版本是当意识完全对其源头，内在不再有与低频共振的锚点，那么这就是扬升的黄金路径，也就是平稳的版本。所以真相是，灾难只会发生在需要灾难来唤醒的频率波段里。频率稳定的人会经历一种相位偏移，当外在的世界或许正在崩塌，但是你的生活圈与资源流中却是一片祥和与奇迹式的供应。这并不是你在逃避现实，而是你的频率让你与震荡版本互不相容。很多人对吸引力法则有一个误解，以为只要频率够高，外在世界的负面事件，比如像是经济崩塌或者是资源短缺，就会凭空的消失。但是事实上，物理世界的集体变动可能依然存在，真正的差异在于你的频率决定了你如何进入并转移这个事件。宇宙当中不会存在没有意义的震荡，所谓的灾难本质上是为了震碎那一些坚固的低频幻象，因此灾难只会发生在需要透过震荡来唤醒的频率区间里。如果你的内在已经觉醒，而且维持稳定，你就不再需要透过外在的毁灭来学习功课，自然就不会对齐那个受难的实相版本。这就是一种相位偏移。请你想象，地球是一个多频道的收音机，当外在世界的大环境正在经历崩塌的剧本的时候，频率稳定的人就像是切换到了另外一个平行的波段。在这个波段里，虽然大环境正在动荡，但是在你微观的生活圈却能够维持奇迹般的稳定。你会发现，在别人物资短缺的时候，你的供应却从未中断。这不是因为你运气好，而是因为你的频率让你与那个匮乏的版本互不相容，你根本没有落入那个绝望与匮乏的实相版本当中。如果要讲得更白话，高频稳定的人并不是看不见经济崩塌，而是这个事件在他们的实相里被重新定义了。对低频者而言，这是一场损失、灾难与匮乏的表现；而对高频稳定者而言，这是一场旧结构的解体与重组。因为高频者的能量供应链是直接与宇宙源头对接的，所以当外在的旧系统，比如货币或者是体制在崩解的时候，他们并不会感知到实质的损失，在他们的感知频宽里，旧的不去，新的不来。这场崩塌只是一个为了迎接更高秩序而进行的空间清理。所以事件本身是中性的能量波动，你的频率决定了它是来摧毁你的，还是来为你开路的。当你内在足够稳定，那份本自具足的丰盛感会让匮乏这个概念连进入你的生活经验的机会都没有。请你记得，频率不是操控世界的工具，而是你与宇宙合一的协议。频率不是让事件消失，而是决定你进入哪一个版本的结局。频率是在风暴中心依然握有通往彼岸的罗盘。说到这边，
我想请你再把视角拉大一点。我们刚刚一直在讨论个人的生存，但是从更高维度的层次来看，频率从来都不只是你一个人的事。你的每一个呼吸，每一个念头，甚至是每一份回应，都在向外扩散出一种无形的场域波。你就像是一座持续运作的发射塔，你所发出的频率会直接参与并重塑你所处的空间还有关系，甚至是整个场域的稳定度。在高维度的真相里，真正的力量不在于追求高不可攀的状态，而是持续向内，回到那个不被外部左右的心之中心。当你回到内在的稳定，那种平安就是一股强大的锚定力，它会像涟漪一样，让周围失衡的波段重新的对齐。这就是为什么在动荡的世界里，稳定你自己就是你对整个集体意识最实质而且是最慈悲的支持。如果今天的内容让你对频率有了更新的理解，你也许会发现，我们一直在寻找的其实不是一个更强大的超能力，而是一个可以安住的地方。那个地方就在你之内，那是你与源头连接的终点。当你在那里站稳，世界不一定会立刻的平息，但是你已经在那片风暴当中踏出了一条全新的路。为了支持你回到这个中心，我将在5月24日晚上8点到10点举办一场线上的语频引导会，源头定频，本自具足。这是一个为你锚定源头频率，唤醒内在稳定的过程，带你记起那个不需要证明，不需要成为，就已经是完整无缺的自己。你不是正在变得完整，你只是正在记起你本来就是完整的。我是朵娜，如果你听见了这一份召唤，我们在引导会里见。